嘿，大家好，我是日游前半。今天呢，给大家带来苍叶快攻的阵容教程。首先呢，这套阵容它很贵啊。九命猫如果说没有 SSR 的话，你可以暂时换成觉醒。然后，至于这个净琉璃御前没有 SSR 的话，你可以带1级的法栓牌啊。增添的 SSR。你没有的话，你就上妖刀姬吧啊。至于妖刀姬的带法，就常规的快攻带法就行了。至于鸦天狗这边用不到啊。差不多卡组这边介绍就到这里了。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实战啊，给大家带来这套阵容的一个就是说攻略，还有它的一个应对手段。首先第一局呢，我们来打一下清源啊。说真的，快攻打清源。是比较恼火的，但是呢，也有一些办法可以打一下。留牌方面呢，尽量是留像什么追风啊、无染，还有正义之刺这种啊，特别是无染。然后呢，首先1级我们飞鸦天狗啊，这里注意一个预防问题啊。鸦天狗一般像鸦天狗的快攻，一般来说它1级飞上来啊，你尽量派一个血量高的进行防守啊，最好是鸦天狗下来的时候它还能剩3血啊。你看这里对手就防得很好。如果说剩2血的话，那么这个时候鸦天狗接一个追风啊，然后九命猫上来 A 一下，再加一个正义必胜，你损失的血量大概会有10几点啊，会非常的多。然后呢，下一步啊，对手走这个百目鬼啊，百目鬼我们用九命猫跟他换掉之后什么都不做，这时候隐忍，找这个星源的空档期啊，他现在挂着新方主的1形态牌。肯定是有空档期的啊。然后呢，这边他选择升增添，对方有30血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打一个这个啊，先把无染开启，先开无染，然后先追风啊，追风给这个琉璃御前加被动，然后呢再琉璃御前 A 上去，这个时候再接正义必刺啊，正义之刺，直接将对手30血打到了10血啊。然后我们在应对方面呢，尽量是对付这个快攻，尽量是不要空场，或者说呢不要派血量低的来战场。血量低的战场呢，追风鸦天狗是可以白嫖你的，白嫖你照样可以打出一波爆炸的伤害。然后这边呢，他要解我的这个净琉璃御前，他就必须升灭灵器，因为只有灭灵器有远程的解牌。那么升了灭灵器，他就没有清方主的2级，没清方主的2级，这个就很简单了啊，你没有舍身啊。没舍身的话，这边我们增添先飞一只羽毛，然后打无消耗的这个牌，然后再飞鸦天狗上去。这个时候呢，再飞这个羽毛啊，把鸦天狗的正义必胜叠高啊，最后一波斩杀它啊。就是怎么说呢？这个卡组弱点也很明显，优点也很强势。就是说对付这个快攻的时候，你一定不要麻痹大意啊。千万不要大意，能尽量用血量高的战场，用血量高的战场啊！你的血量一旦被鸦天狗白嫖了，后果会非常的危险。同时呢，灭灵器是很好针对这个卡组的啊，灭灵器可以把自己变成苍叶体系啊！我告诉你，灭灵器变成苍叶体系之后呢，跟这个鸦天狗基本上打你没有伤害的那种啊。这边呢，我们打一下紫炎的这个半肉快攻啊。首先呢，我们增添变羽毛嘛啊，然后把增添摸上去。增添摸上去之后呢，看他这边打不打蛇形机啊？他再犹豫一下，我们稍稍等一下啊。这边呢选择轻击打淬毒，然后接一个普通攻击烧我们6血啊。他这里走轻击的话，基本上这个破甲是免不了的啊。那我们这里飞九命猫上去啊，这里飞九命猫上去最合适。鸦天狗它有2级牌可以考虑鸦天狗走一波2级。然后这里对手是开了一个鬼童丸的。这个一级的形态牌啊，这里的话是摸到了一张无染啊，就是琉璃御前的1级形态牌。其实这里如果没摸到这张无染的话，我肯定是走鸦天狗的2级形态牌的啊。那么既然摸到了，我们就上去抢他一波血。然后这边鬼童丸触发了他的被动啊，不清楚他摸到的是什么卡。然后这边的话，灵路御前觉醒2连啊，觉醒一个无网2连。然后再加上鬼童丸一个顺发啊，直接让我们逼到了一个危险的血量。那么这边的话，2级我考虑已经增添啊，有2种方案，一是用琉璃御前期收这个鬼童丸啊，2则是来用增添。
进行一次白嫖。当然，如果说这里他还触发一次被动啊，那么我们可能就非常难打了。这边呢，对手把这个那个猫叫什么名字？元九狼符啊，元九狼符升到了2级，肯定是卖0路1钱，然后走一波复活的。这边复活有5-7的血量啊。其实这里如果说没摸到9命猫的这个结场牌的话，可以用增添啊，它有7血嘛，增添觉醒正好是5点攻击力，配合上一张羽毛啊，就可以直接收掉它。然后这边鬼童丸再次触发他的被动啊，不知道摸到的是什么牌啊？摸到的是修罗鬼，然后呢，元九狼符给他加了一个身材的 buff。那么这边的处理方案的话，我先把他不虚打掉啊，先用猫掌打他6血，打他6血之后呢，接压天狗白嫖。这里是打不了增添的，打不了增添的羽毛的，因为增添没觉醒。觉醒的话还会费一火啊，是打不出，是杀不了他的啊。然后我们可以把增添留着放在下面啊，下一回合打他一个偷袭。其实这个卡组很多时候是要讲究偷袭的，因为你看着这个卡组弱不禁风的啊，他很多时候你一旦麻痹大意了啊，他就会给你搞点事情，不是说你站不站场，而是说你战场的式神他有多少血量的问题。如果说战场的式神最好对付这个快攻啊，比战场的式神3血，剩余的血量最好是控制在3血，或者说呢3血以上啊。如果说是1到2血的话，很容易压天狗白嫖你的啊。他基本上他很多时候会留追风啊，咱们就是很多时候可以靠留追风啊。比如说对面战场的式神啊，他只有2血啊，只有2血，那么追风上去，然后接一些小连招啊，就可以完美触发的一些被动。然后这边的话，前面3个素材主要选择的是打快节奏的啊，后面第4场素材非常的精彩啊，是打一个后期。另外呢，如果说你这里1级飞9命猫的意思是它有可能走鬼切嘛啊，因为它1级升的是鬼切，那么它鬼切上来敢留自切战场的话，就会被我们压天狗白嫖啊，这是一个3攻战场的一个细节。然后这边2级的话，我们可以考虑飞压天狗，也可以考虑开琉璃御前的这个2级的觉醒卡啊。只不过这里感觉开压天狗的可能要保险一些，因为下一波我是想打一套这个琉璃御前爆发的啊，一勾的爆发。然后这边对手是选择开了灭灵器，然后解掉我们一个增添。怎么老是解增添呢？我想说，其实确实也该去多解一下增添。这个回合灭灵器触发紫炎效果，获得不虚和排手回血啊。那么对手剩余20血啊，他这边选择眩晕，然后打一套爆发。好，这里就是对手大意了啊，这里就是经典的对手大意了。那么你剩20血，其实要杀你20血是非常轻松的啊。那我们这边琉璃御前上去啊，接一个正义之刺，接完正义之刺之后，游戏结束。好的，那么这一把的话，节目效果会比较精彩啊，就给大家放一下 BGM 啊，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下一期视频的话，预期我会去做上一款，就是那个3伏切啊，准备做一套3伏切吧啊。最近其实工作比较忙啊，也没多少时间打这个游戏。那么喜欢这个7点半的朋友啊，记得点个关注支持一下 UP 组。私の翼となれ。人々の願いの限りが法域通の脅威だ。宝石のように美しく輝いているものが大好きなこの森から逃がさないぞ。私は見つからにゃい森から逃がさないぞ。私は諦めにゃい。
その綺麗な瞳は諦められない。私の瞳は幸せな物語を語れるのかしら。あなたの瞳は普通と不吉の影である。新しい希望が生まれた。それが私の誇りね。一族の喜びも悲しみも全部僕が背負ってみせる。白は全てを忘れ、手紙は返す。どんなに届くわ。この霧を認めてるだけにその力私が立つ。欲張って待つ。欲張って待つ。ニャー様の爪をくらえ。普通の天狗じゃないぞ。誰よりも早く制御な。僕を倒そうなんて100年早いよ。君が望んでいるのは私はその欲望。休んでなんかいられない。僕を待ってる人がいるから。やっと守るってことの意味が分かった。お前の相手は僕だ。カラスよ、もう一度私の翼となれ。